今天早上起晚了啊，给孩子简单做一点快速早餐。家里还有2张手抓饼，做一个香蕉芝士饼，各有脂肪，配上一层油防晒。这2天买的香蕉过期就坏掉了，表皮已经发黑了，削好的。香蕉压成泥，不要太靠边了，往中间放一下，加上一包奶酪碎，可以多来一点，这个拉丝效果比较好。上面再盖上一张手抓饼，边边压紧，表面再刷上一层蛋黄液，打上一层白芝麻。放空气炸锅180度烤15分钟。我再做2个可颂牛角包，剪刀从中间剪一下。打上点芝士碎。煎一下，里面鸡蛋也熟透了，外面面包也非常软，中间就随意组装一下，加上一片生菜，放上一根肠，再撒点肉松，喜欢吃的酱都可以随意往里加。这是孩子饭量小的，早餐1碗豆浆，1个牛角包就可以搞定啊，既简单又好吃。15分钟，中途翻个面，哎呀，底下都爆浆了，烤出来表面特别酥脆啊，切一下。香蕉芝士饼真的巨好吃啊！做出来是可以拉丝的这种。看了。没有转。2个手，还热乎嘞。拜拜。起床了啊。